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是第18集啊，也就是我房车旅基5年后再谈房车。那么今天聊聊什么呢？今天聊聊空调啊。那么以前呢，我对空调是有一定的误解的啊，因为我曾经录过一期视频，说我如果再选房车的话，就不安空调了啊。那么随着这个时间的拉长啊，这个自己用房车时间拉长，这个方法这个观念是错误的啊。房车呢可以少用空调，但是不能没有啊，这是我现在的最新的一个观点啊，也是经过实践得到的证实的观点啊。因为我是一个所谓的随着气候走的这么一个房车的使用者啊。那么在过去呢，一直都是冬天去暖和的地方，夏天去凉快的地方啊，所以的的确确，基本上是不用空调的。但是有那么2回经历，让我觉得呢，房车不能没有空调，但是你可以少用啊。所以说呢，要纠正一下自己的看法啊，就是说房车还最好安一个空调。至于说安什么样的空调，我觉得还是随大流吧啊。因为现在这个电这个问题，房车上的电这个问题，慢慢的正在得到解决啊，各种方法的解决，什么双发呀，什么大太阳能板呀，什么新能源呀，对吧？所以这一块随大流就好了啊。我主要讲讲我的一个经历啊，其中一个经历呢，是我夏天的时候啊，我从家里从这个武汉啊去这个。当时记得是去神农架了啊，那么这个路上啊，应该是去恩施啊，更远一点啊，这个路途比较远啊，好像有500多公里吧啊，500-600公里这个样子。那么路上并不能够一口气就从我的这个武汉就开到那边去，那么中途肯定要休息要吃饭的，对吧？那么在这个服务区的时候就特别的热。而且服务区没有那种树荫能够躲避的地方，那么那个时候我就体会到这个空调的重要性了啊，因为如果没有空调的话，可能那个时间是非常难受的啊。我车上呢是一个直流空调啊，说实话那种空调制冷量不太够啊，所以后续我考虑可能还是安这种家用空调啊。OK 啊，这说别的去了啊。那么尽管它制冷量不够，但是也能起到一定的作用啊。但是就是说，有的朋友可能会说，那你为什么不开这个行车空调啊？行车空调可以开了啊，但是开完以后，你要知道，它有噪音嘛啊，因为这个柴油发动机打着以后，这个噪音是很讨厌的，然后车也会有一些震动啊，不舒服啊，完全没有这个空调舒服嘛，谁都知道这一点啊。但是我把空调开以后呢，我就能够安下心来的踏踏实的吃顿饭啊，就没有那么燥热了。大家知道这种夏天那种极端的天气啊，没有空调真的是难受，对吧？这是一个例子啊，就是空调用的少，但是你一旦用上了，你会觉得它真是个宝啊，这是一个例子啊。还有一个例子呢，就是也是类似吧，也是在这种中途转场的时候啊，因为我们很难保证说你从A 地点到 B 地点啊，虽然说 B 地点它比较凉快，但你从 A 到 B 这个转移的过程当中啊，你真的很有可能会用到这个空调啊，所以我要纠正一下这个观点啊，也是奉劝啊和我有同样观点的朋友啊，认为空调没有必要的啊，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啊，就是说可以少用，但是不能没有啊，这个反复的再说一下啊，哪怕你用到1次，你也会觉得它按的比较直啊，更何况有了它以后，你的活动的这个时间范围可能得到了一个比较大的扩展啊。随着未来这个双发的普及，还有电池价格的下调，以及新能源底盘的慢慢的发展啊，这个电这一块的焦虑呢可能会越来越小啊。那么空调呢可能已经是必安的装备了啊，没有存在争议的必要。好啊，
本集就说这么多啊，记得点赞哟，我们下集再见吧，拜拜。